平常很少上台唱歌吧？比较少，比较少，特别来宾，是非常特别。那么谈谈您最近所参加的戏剧性的节目，来给朋友们介绍一下吧。就是接跟8点到9点之后的一个连续剧，叫做《烽火儿女情》。烽火儿女情，那么在里面呢，您是饰演儿女呢？我是饰演那个女，悲剧性的人物，悲剧性。不过是这样子，那个我听人家说，这个悲剧性的角色呢是比较难演，不过呢是比较讨好的，也许吧。那前一阵子刚刚演完的《丽人行》，对，演得非常成功。哪里？尤其在里面的打扮非常的时髦，是不是剧情需要的？剧情需要，因为个性的关系。个性活泼一点嘛。那你原本的个性呢，是属于内向外向？两面都有，我觉得两面都有。好的，今天很高兴您来参加这个节目啊。这样子，我们一起把它合唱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歌词不太熟，就是了，我们来唱，试试看好了啊。轻轻挥你的手，你就这样离我而远去，留下一份淡淡的离愁。为何不回头再看看我？我想要紧紧握你的手，向你诉说，你可不要走，愿你再能那样爱我。问你到底这是谁错，想来何必又要分手，无奈何轻轻一生，回头再看看我，我想要紧紧握你的手，向你诉说，你可不要走，愿你再能那样爱我。谢谢您，谢谢。在那里你好，后面你好，观众朋友，各位观众朋友好。你是今天第一次到节目中来？哎，是的。你刚刚我看你心情好像蛮紧张的。有一点啊。平常很少上台唱歌吧？比较少，比较少，特别来宾。是非常特别。那么谈谈您最近所参加的戏剧性的节目，来给朋友们介绍一下吧。就是接跟8点到9点之后的一个连续剧，叫做《烽火儿女情》。烽火儿女情，那么在里面呢，您是饰演儿女呢？我是饰演那个女，女，悲剧性的人物，悲剧性。不过是这样子，那个我听人家说，这个悲剧性的角色呢是比较难演，不过呢是比较讨好的，也许吧。那前一阵子刚刚演完的《丽人行》，对，演得非常成功。哪里？尤其在里面的打扮非常的时髦，是不是剧情需要的？剧情需要，因为个性的关系。个性的关系，活泼一点嘛。那你原本的个性呢，是属于内向外向？两面都有，我觉得两面都有。好的，今天很高兴您来参加这个节目啊。这样子，我们一起把它合唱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歌词不太熟，就是了，我们来唱，试试看好了啊。到底这是谁的错，相爱有理由要分手，无奈何轻轻